好，我是蔡丁。最近有一部热播剧《王牌部队》引发了广大网友的激烈讨论。据悉，剧是播得好好的，可是观众却疯了一批又一批。观众们每天都被顾一也帅得七荤八素。顾一也好帅，顾一也牛。每天都为七零八落的剪辑抓耳挠腮，还要防备着编剧时不时的金手指，什么军事奇迹、医学奇迹、神兔奶糖，都已经让观众们麻了麻了。最主要的还是操心我们的顾一野到底幸不幸福，围绕着青梅、初恋和现任，到底哪一个更配的争论一直没有停过。随着剧情的发展，观众们在三种观点中反复横跳：放弃初恋到底遗不遗憾？是不是一直以来都没放下？如果再见不能轰炸烈，是否还能轰炸烟？吵一架。现任是不是最适合野哥？到底有没有爱情？吵一架。青梅是不是最懂野哥？精神上是不是最契合？吵一架。如此一来，观众们已经疯了一大半，还有一小半因为全剧只有野哥一个人在变老而困扰，甚至都已经在怀疑这其实是一部悬疑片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剧播已经接近尾声，应观众要求，我们请来了当事人顾一野，请他来亲自回答大家的疑问。请问你幸福吗？我不幸福，我姓顾。呵呵呵，您还真牛麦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，再见。